伫咧最近这两天，南部地区的天狗节疫情拢出现着大流行的情形。佐登尼斯公司又感到防疫的重要性，今年是咧关注着家己管政府防瘟疫三千块，提供给弱势家庭，阁有至少几点来使用。伫咧民雄乡家己管综合社会福利馆来举办着关键仪式，由佐登尼斯的董事长陈佳琪亲自到场，家己管长翁章良代表受证。佐登尼斯公司三月起伫自由平台发起物资募集活动，只要民众购买防瘟疫的产品，佐登尼斯就捐出500cc 家庭号的防瘟疫给嘉义县政府，提供县府措施分配资源。活动回响热烈，佐登尼斯总共捐出3000罐的精油防瘟疫。这次在我们的社福馆呢、还有举办了一个捐赠仪式，那是由佐登尼斯那特别制作天然的防瘟疫。来捐赠给社福馆，然后能够转送给嘉义的一些弱势家庭啊。那实际上去年在大林发生了几起群聚的效应，那也就所谓的登革热，那台湾唯一的天狗链，那当时确实是消毒，包括很多的宣导非常的多。那防瘟疫是保护自身，那实际上还有就是要把屋前屋后的水啊，要把它倒掉，那能够让决绝啊。登革热的这个传媒的病文之所以它不能存在，所以今天感谢佐登尼斯特别发挥他们企业的这个精神那因为佐登尼斯就在大理，所以他们也看到了登革热对老百姓的危害，那所以他们特别捐赠这样的一个防瘟疫，那非常谢谢他们。那我们希望县政府这边可以把这些防瘟疫那转赠给需要的家庭，那我想保护自己。那一方面也谢谢佐登尼斯，那愿意付出，那做出这样的一个贡献。温忠良表示，嘉义县有真侪暖心的企业，因伫咧家己发展，以实际行动回馈社会，照顾社会各个角落。感谢佐登尼斯公司关心防瘟疫，民众使用防瘟疫会当避免蚊虫叮咬，减少天狗节确诊的几率。县府将会妥善分配资源。吴章良进一步指出，嘉义县去年发生未少天狗节的疫情，县府除了追踪确诊者健康状况、疫情扩散情形，也向民众宣导巡道清路的重要性。厝内爱避免楼下积水，唔通让病蚊蚓滋生。新新闻就来先，嘉义县采访报道。金纸店搁遮大间，物件搁遮侪，哇，逐项拢有呢。毋知要倒种，哎，遮搁有呢，有遮嘛足侪项诶。但是遐遮侪，毋知要倒种，也是咧问头家较知影，介绍啦。头家，姐啊，哎呦，现在我特别来买吼，要来陪忙买金纸啦。遮侪是要倒种较好。要用一般还是要用环保诶？有即嘛有一般较环保诶啊。我毋知有即嘛有即两项呢。你若要陪忙，无我叫一个专业来甲你宣导一下好无？阿姨你好，什么叫阿姨？哈、啊，姐姐你好，姐姐你好。其实环保的也好，也是一般嘛好，咱会使减少是上好。即马消防局甲咱宣导的时阵，甲咱讲不要燃烧纸钱，有效的心袂因为你烧侪烧少有变化，心诚则灵。佮上重要的是，咱去陪伴的时阵，本身爱咋走，分头唔通买乌白蛋。毕竟吼，墓地就亲像咱祖先的厝，你嘛无希望你的厝向蛋仔垃圾里落。你讲爱是毋是有道理？实在有影，咱对时代吼，在生有效就好啦吼。是毋免对这個金砖毛烧伤济，因为即马空气嘛污染嘛吼。所以你讲安尼，我足了解，感谢你。谢谢。清明陪墓，粪扫卖乱弹，金砖卖乱烧。嘉义县政府，嘉义消防局，关心你。清明扫墓，少烧金纸。不要乱制造垃圾、丢烟蒂，小心火灾。嘉义县政府关心你。